大家好，今天早上起来，刚刚发现这只大麻犬，它一直咳，时不时就咳一下，然后问了一下医院，说要不然就带它去检查一下。我们也担心它一直咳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别给它耽误了病情，导致它身体出现问题了。所以我们就赶紧带它去医院，先给它检查一下，看看是不是身体出了问题了。走吧，走。走，走。来，他早上一直咳。他也不是一直咳，现在这会儿没咳。吃饭咋样？吃饭正常。吃饭正常。上午在家的时候咳得厉害，一直咳。晚上叫个凉体温下。后边滴洪水了。发情了是吧？稍一丢丢，39度1。那他咳是因为发烧咳嗽的？让我听听肺。应该还好，肺上没听见没有特别粗的声音。那就他没问题。肺上应该没啥事儿。我是听他咳，怕他有鼻涕没？不知道。乖乖，看看，哎，应该有热，舌头比较红。有热。天热的。不是，内热。体温高那一点都不算高啊，高个0.1不算高。给他消消炎，然后清热。行，那就是有热引起的咳。应该是。他再往下就可能慢慢就开始呼吸道，肺就都开始，现在还没有。行，那就给他拿点药吃吃。行。上去称，看他多重。称重啊？这里啊？看这边。他自己上，给他牵上去。不知道他，来上。哎，喂，溜达，不走。乖的呢啊，上去。26点多，26.5。52斤。喝上1周。这点量喝上1周。拌在食物里面了。拌食里也行，化成水也行。好。然后就配上你给你送的那个。就1星期把这些吃完。应该在差不多，因为他现在不是很严重，我听着1周应该差不多。行。要实在1周没好，确实呼吸道它好得慢，要1周没好再过来。行。正常按他这个状态，我觉得1周应该能好。我们走了。大家好，刚刚带狗狗去医院检查了一下，到那里先给它量了体温，有一点点的发烧，然后医生又给它听了一下那个肺部，看有没有炎症。听了一下肺部，说是正常的，但是说他这个有点内热，然后就给他开了一些药。还好我们今天及时带他过来治疗了。如果没有起作用的话，他这个继续发展的话，下去可能发展成肺炎，还挺严重的。然后我们先带狗狗回去给它吃药，
吃吃看吧。回去吧。医生还夸我们的狗狗说它长得精神。走吧，狗狗，看看精不精神。医生还夸我们的狗狗说这狗狗长得好精神啊。走吧。